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男青年，我现在在镇上的农业银行刚办了卡回来。我们镇上没有农业银行，我是跨区域来办理的。这边农业银行的话是在离我10-20公里的地方，我电瓶车达不到，我只能坐公交车过来，公交车2块钱。我的梦想就是买一辆3-4千块钱的电动车，到时候的话可以跑个40-50公里，再搞一组6块电瓶的锂电池，2组换着跑，人家送外卖都能搞得起来，我也要搞这样的。到时候的话出行方便，再也不用局限于公交车了。要知道等一辆公交车平均需要30分钟，我有这个时间的话，我都可以做很多事情了。人家都用在工作，而我用在等公交上，所以说我比别人落后，所以我要振作起来，以后买一辆电动车。有了电动车是我的第一梦想，第二梦想，终极梦想就是买一辆2手的50宏光，买一个手动挡的，到时候也省油，去全国各地都可以旅行，开着面包车装着货物，里面放着一些常用的东西，就可以去游览全国了。人生何处不相逢，天下美景我要看个遍。只要有钱，只要有车，可以分分钟的过去。这就是有了驾照，各种出行方便，实现人生价值的方式有很多。我就觉得有一辆50宏光，然后带着美女去到处的游玩，这就行，也不需要太过于奢侈的愿望。我觉得这样就挺好的。